阵列增益是衡量阵列实现的讯号杂讯比 SNR 改善程度的指标，它的计算方式为阵列输出讯号的 SNR 除以阵列输入讯号的 SNR。 直观上，阵列增益是透过以下事实实现的：讯号从 N 个阵列元件相干的添加，而杂讯从相同的元件不相干的添加。在阵列天线系统中，阵列增益是衡量阵列实现的讯号杂讯比 SNR 改善程度的指标，它的计算方式为阵列输出讯号的 SNR 除以阵列输入讯号的 SNR。 直观上，阵列增益是透过以下事实实现的：讯号从 N 个阵列元件相干的添加，而杂讯从相同的元件不相干的添加。在阵列天线系统中，阵列增益是衡量阵列实现的讯号杂讯比 SNR 改善程度的指标，它的计算方式为阵列输出讯号的 SNR 除以阵列输入讯号的 SNR。 直观上，阵列增益是透过以下事实实现的：讯号从 N 个阵列元件相干的添加，而杂讯从相同的元件不相干的添加。阵列增益是衡量阵列实现的讯号杂讯比SNR 改善程度的指标，它的计算方式为阵列输出讯号的 SNR 除以阵列输入讯号的 SNR。 直观上，阵列增益是透过以下事实实现的：讯号从 N 个阵列元件相干的添加，而杂讯从相同的元件不相干的添加。在阵列天线系统中，阵列增益是衡量阵列实现的讯号杂讯比SNR 改善程度的指标，它的计算方式为阵列输出讯号的 SNR 除以阵列输入讯号的 SNR。 直观上，阵列增益是透过以下事实实现的：讯号从 N 个阵列元件相干的添加，而杂讯从相同的元件不相干的添加。